点的深圳，还没有看过1点的长沙。这后面的夜景就像晚上7、8点一样，非常的热闹。现在呢已经在飞机上了，但是它已经延误了2个小时，现在是已经快8点的时间。可能因为受到那个武汉天气的影响，所以从北京下去长沙可能会有一点困难。A few moments later， 我住的是5一广场这边，所以附近有很多小吃。这边找到了一个梅菜控肉烧饼。我点的茶颜悦色到啦，第一杯喝的是幽兰拿铁。它的茶香味很重，但是又不是很甜，喝起来非常的爽口，完全的不腻。然后这样一份呢是20块钱，里面有11片。它这边的臭豆腐真的太好吃了，好吃在哪儿呢？就是在入嘴的时候，你能感觉到这个豆腐上还有一点水分，再加上它调的那个酱汁真的是一绝，比北京好吃太多了。果然是臭豆腐的发源地。结果又买了一份这个梅菜控肉饼，我觉得这边梅菜控肉饼和北京不太一样，就是它整体吃起来口味还是比较甜，然后我比较喜欢。刚刚是路边有一个老奶奶在削这个叫马蹄的东西，我一般只喝过马蹄水。这味道蛮特别的，甜甜的、脆脆的，甜甜的、脆脆的，然后好像又能吃到里面的纤维。刚还买了菠萝蜜，甜甜的菠萝面。Tomorrow， 那今天其实长沙的天气有点小雨，整体还是蛮凉快的。但我们这个酒店正下方就是茶颜悦色，所以打算去买3、4杯茶颜悦色点点肚子。连下雨天茶颜悦色都有这么多人排队，看来茶颜悦色真的是长沙的地标性的名片。刚刚点了4杯，一个是2杯的幽兰拿铁，一个桂花弄，一个芊芊紫鸢，然后雨天的话是打半价。这家门店呢有非常多他们的周边，所以我带了一袋他们的这个茶叶，里面有那种随身乌龙茶的一些解腻的一些包，买了这样一袋。不到5分钟的时间，我的这一瓶茶颜悦色已经喝完了。然后猜我现在要去哪里？我现在要去吃一家粉丝推荐我的什么黄牛炒肉还是什么。现在要喝这个刚点的桂花弄，有一个很浓的桂花香，然后又是有点像是桂花口味的奶茶，但是它不甜。这是我点的皮蛋辣椒擂茄子，是这边的招牌特色。我们2个人呢，一共是点4个菜，已经刻意不点很多了，因为我觉得来长沙还是要吃一些比较道地的一些小吃，这种大菜硬菜太占位子。它的茄子的外皮竟然是硬的，还蛮特别的。有可能是我本身就不排斥茄子的味道，然后再配上蒜的话就很香。这已经超好下饭。但是为了留肚子，所以我并没有点饭，点了一个你们推荐的猪油拌粉。这就是我们点的猪油拌粉啦，绝了！好香哦！我觉得它这边的猪油和我们平常在家里或者是饭店吃的猪油味道不太一样。有一种比较特殊的说不出来的香气，但感觉这热量好高哦，吃太多的话还是会胖。纯粹就是我自己想点的土鸡蛋，想吃点比较清淡的东西。真的好香哎！接下来呢，要到我们的重头戏了，就是这个黄牛肉。牛肉本身呢又比较嚼劲。一股辣气冲到鼻子上，它的牛肉做出来其实蛮软的。我原本脑子里想的黄牛肉可能会偏硬，是吃第一口的时候感觉比较辣，但是吃到后面其实辣味就没有这么重了。吃完了这么多道菜之后，我觉得这个蒸鸡蛋是我最喜欢吃的，它算是一个家常菜。
但是就有一种家的味道。因为我妈她之前很经常做蒸蛋，然后我也很久没有吃到我妈做的菜了。那这道菜呢，就会让我想起我妈，让我想起台湾。Later. 在经过一番深思熟虑后呢，还是打算找一间3-4个小时的钟点房先睡一觉，因为外面的雨实在很大，所以3-4个小时后再继续去觅食。那我们一会儿见。到了边境，万